绝句，两个黄鹂鸣翠柳。自从安史之乱爆发之后，整个唐朝是遍体鳞伤，车水马龙的繁华闹市如今是人去楼空，安定祥和的村落如今是哀鸿遍野。为了活命，连诗人杜甫也不得不开启了狂奔模式。有枪林箭雨来袭，快逃；有毒蛇猛兽偷袭，快逃；有暴雨山洪突袭，还是快逃。逃啊逃，大诗人都落魄成大野人了。终于在又一次逃难之后，杜甫竟然逃到了一片神奇的世外桃源成都。这里风儿轻轻，鸟儿嘤嘤，还有车水马龙的闹市，熙熙攘攘的码头，真是一派祥和啊。有了这般天时地利，杜甫自然也从野人变成了闲人，没事就在窗前坐坐，没事就写首小诗乐乐。绝句就是这样一首悠闲自得的诗歌。诗题绝句其实是一种古诗的题材，特点是只有四句，每句五字便称为五言绝句，每句七字便是七言绝句。杜甫在随性创作时时常偷懒不拟题目，便以绝句作为题目，这首七言绝句便是如此。春天来到了，外面的景象每天都在悄然改变。这天清晨，杜甫刚一推开窗，就惊喜地看到了两个黄鹂鸣翠柳。窗外的柳枝似乎比昨天更翠绿了，枝头的两只黄鹂鸟叽叽叽喳喳喳，正为春天鸣唱着欢快的歌曲。那一抹鲜黄与翠绿一同在微风中摇摆着，为春天平添了几分生机。杜甫的目光再往上看，恰好捕捉到了一行白鹭上青天的明丽画面。青是从一种名为蓝的植物中提取出来的颜色，所以古代的青色就是现在的蓝色。天空蔚蓝如镜，一道白色的倩影突然飞闪而过，原来是一行白鹭鸟正在蓝天中举行飞翔竞技。当杜甫的目光再往远处望去，窗含西岭千秋雪便映入眼帘。寒是包含的意思，西岭的雪山被包含在了窗框之中，有如镶嵌在窗框里的美丽图画。山顶的皑皑白雪似乎已经堆积了千年，从来不曾融化。当杜甫的目光再回到近处，发现已是门泊东吴万里船，门前的码头停靠着从东吴一带不远万里而来的商船，人来船往让寂寞了一个冬天的码头又重新恢复了生机。春天在哪里呀，春天在哪里，诗人们都很热衷于寻找春天。韩愈惊呼，天街小雨润如酥，草色遥看近却无，原来是在若隐若现的草地上发现了春天。白居易高唱着人间四月芳菲尽，山寺桃花始盛开，原来是在落英缤纷的桃树下发现了春天。而杜甫呢，他足不出户却能视通万里，只是凭窗眺望就发现了满世界的春天。他发现春天在柳树的新衣里，在黄鹂的歌声里，在白鹭的舞姿里，在千年不化的西岭雪山上，更在从万里之外行驶而来的商船上。如此开阔的境界让我们看到了居住在草堂里的杜甫胸襟开阔的一面呀。两个黄鹂鸣翠柳，一行白鹭上青天，窗含西岭千秋雪，门泊东吴万里船。